罗东镇面积为11平方公里，是全台三级行政区面积最小的城市。这里集合了丰富的人文和地产。疫情期间，善用数位科技和游客沟通，罗东镇公所就开发了一款罗东搜宝趣 APP， 在这里可以看到罗东的许多资讯。我们在一岁二十的这个系列活动里面，我们今天要推出我们的线上的这个游戏呢，我们随便解谜罗东梦游记的活动啊，所以在这边呢，要跟所有的乡亲好朋友呢报告。那希望各位我们的所有的好朋友，关心罗东镇的好朋友，关心这个我们所有的这个罗东发展的好朋友呢，我们利用这样的一个活动，来把这个罗东在你们家里面，用你的手机就能够把它罗东玩一趟，等到解封了以后，你甚至呢能够实地的来罗东走一趟。很多游客旅行首选的地点就是罗东，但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无法实际走访罗东小镇。现在只要下载这款罗东搜宝趣的 APP， 可以满足宅在家逛小镇的小确幸。当中更推出罗东梦游境破解闯关的游戏，用电脑和手机进行。罗东镇长吴秋林大推连续五波好康，第一波的对象是号召三位网友，第二波则是和爸爸合照，第三波配合情人节送好礼，第四波则是长辈和家人一起玩罗东。五波游戏都玩过一轮之后，最后还有丰富的大奖可以拿。360度环境影像和 AR 扩增实境的技术与智慧型手机画面重叠应用，让罗东成为一座虚实整合的观光小镇。在面对疫情降级为解封的年代，数位旅游成为罗东镇城市转型的契机。罗东搜宝趣，好礼送不停。